英國 ILR 改革2026，所得和解，法律歷史及其意義。介紹：歡迎參加英國無限期居留，通常稱為 ILR 或和解，意義改革的討論。這份文字記錄涵蓋了所獲得的和解建議、追溯性規則變更背後的法律歷史，以及這對目前在英國的技術工人簽證持有者意味着什麼。此內容已根據英國政府官方出版物、內政部移民統計數據、國家審計辦公室、下議院圖書館簡報和相關高等法院判決進行了事實核查。有多少技術工人簽證持有者沒有延期？英國政府沒有公布任何官方數據，準確告訴我們有多少技術工人簽證持有者選擇不延期，允許簽證失效或在未通知內政部的情況下離開英國。數據顯示的內容如下：截至2025年3月的一年中，主申請人獲得了約103700份技術工人簽證延期，總共獲得了約434000份工作簽證延期。隨着越來越多的長期工人達到更新的程度，延期不斷增加。然而，拒絕率急劇上升。2024年至2025年，技術工人簽證批准率下降至約79%，這意味着大約21%的申請被拒絕。與前幾年相比，這是一個巨大的變化。當時的批准率高達99%，拒絕率僅為1%至2%。從絕對數量來看，2025年約有27529份技術工人簽證申請被拒絕。國家審計處證實，這一增長主要是由於工資門檻從2024年4月的26200英鎊上升到38700英鎊，以及對擔保人的合規檢查更加嚴格。為技術工人途徑簽發的擔保證書總數較去年同期下降了42%，從2023年至2024年的422,832份降至2024年至2025年的243,651份。需要注意的是，內政部並未公布簽證到期後直接離開英國而不申請延期的人的資料。沒有出口追蹤系統可以全面截取這些數據。意義的 ILR 改革獲得了和解。英國政府於2025年11月20日啟動了題為更公平的解決途徑獲得的解決的公眾諮詢，該諮詢於2026年2月12日結束。該諮詢由內政部長沙巴納·馬哈茂德領導的內政部領導。核心提案如下：首先，對於大多數工作和家庭簽證途徑，定居的標準資格期限將從5年延長至10年。其次，定居將不再是純粹基於在英國度過的時間的自動權利，相反，它可以透過表現出的貢獻和整合來獲得。第三，新體系引進了4大考核支柱：品格，包括對犯罪記錄和對國民醫療服務體系或政府的債務進行更嚴格的檢查；融入，需要更高的 B2 級英語語言標準和 Life in the UK 測驗；繳款，需要提供穩定就業證明，每年至少12,570英鎊的最低收入，以及定期繳納國民保險；居住合規性要求持續合法居住，儘管僅靠時間已經不夠了。第四，高收入者，收入在50,270英鎊至12,5140英鎊或以上的人，以及一些關鍵公共部門工人和短缺職業的人將可以加速解決。這些人可能在3到5年內獲得資格。第五，使用公共資金或社會福利可以將定居資格期限延長5至10年。對於那些技能較低或有申請公共資金歷史的人來說，資格期限可以延長至15年甚至20年。據估計，2026年至2030年間，多達160萬人可能會受到這些變化的影響，預計影響高峰將在2028年左右。截至2026年2月，諮詢已結束，但尚未頒布新的法律。在新規則正式提交議會並生效之前，現有的5年 ILR 路線仍然有效。最早可能的實施日期預計為2026年4月。為什麼英國政府要改革 ILR？政府給了提出這些改變的幾個理由。第一，
控制長期人口流動。定居被視為永久移民的主要驅動力。透過延長資格期限，政府旨在減緩從臨時身份到永久身份的過渡，而是將結算與經濟貢獻掛鈎。這些改革的框架是讓定居成為透過工作、納稅和社區參與所獲得的特權，而不是僅僅基於時間推移的自動權利。第三，管理公共服務壓力。改革的支持者認為，大量人口永久定居增加了對醫療、住房、教育和福利制度的需求，旨在制定更嚴格的標準來管理這些壓力。第四，應對近期創紀錄的移民水準。在2022年和2023年獲得創紀錄的簽證，尤其是健康和護理簽證後，預測表明，根據現行規則，未來10年內數百萬移民可能有資格獲得定居。政府認為，如果不進行結構性改革，定居點數量將無法持續成長。追溯應用辯論。該提案最具爭議的方面是，新規則是否適用於已經居住在英國但尚未獲得 ILR 的人，包括已經完成現有5年路線的人。內政大臣沙巴納·馬哈茂德 Sabana Mahmood 確認了政府的既定立場，即新規則將適用於新規則生效時尚未獲得 ILR 的所有人。馬哈茂德明確否認這構成追溯適用。他的法律論點是基於自2009年左右以來英國移民法中陷入的一項原則，即定居申請根據申請之日有效的移民規則進行評估，而不是根據申請人首次進入英國時存在的規則進行評估。在此框架下，在正式授予 ILR 之前，任何申請人都沒有合法的和解權。在此之前，他們將暫時居留，任何未來的申請，包括定居申請，都將根據他們提交申請時有效的規則進行判斷。HSMP 案例。為什麼2009年很重要？要理解為什麼政府堅稱這不是追溯性的，有必要回顧一下法律歷史，特別是2008年判決的具有里程碑意義的高等法院案件 HSMP 論壇有限公司訴內政部大臣案。高技術移民計劃 HSMP 是2008年之前的一條移民途徑，允許技術工人來到英國。2006年，內政部對尋求延長居留期限的 HSMP 持有者提出了更嚴格的標準。至關重要的是，這些新標準適用於已經根據原來更寬鬆的規則被錄取的人。代表團體 HSMP Forum Ltd 向高等法院提出質疑。福斯克特法官在判決中認為，追溯適用新規則是非法的。他發現，早期 HSMP 計劃下的申請人有一個合理的期望，即在他們留在該計劃內時，原始規則將繼續適用。法院認為，根據原來的規則，對那些做出改變生活的決定、舉家搬遷、離開祖國的工作的人適用更嚴格的標準，顯然是不公平的。然而，法院也確認政府有權更改未來申請人的規則。該裁決僅保護那些根據先前的政策已經被錄取的人。這項判決意義重大，因為它規定移民當局必須公平對待已經根據一組特定規則入境的人。合理預期原則是該決定的核心，即如果公共機構採取了明確的政策，個人就有權依賴該政策。HSMP 失敗後，政府如何應對？在 HSMP 判決之後，內政部採取了措施，防止未來出現類似的法律挑戰。大約從2009年開始，移民規則被明確編入法典，規定所有申請，包括定居申請，都將根據申請之日有效的規則進行評估，而不是根據入境或初次簽證授予之日有效的規則進行評估。這個改變是有意為之的。他的目的是消除 HSMP 案件中成功的那種合法預期主張的法律依據。透過提前明確規則可以隨時更改並將適用於所有未來的申請，內政部有效地創建了一個法律框架。在該框架中，任何申請人都不能聲稱他們在任何特定標準下都得到了和解的承諾。這是沙巴拿·馬哈茂德在聲明所贏得的和解提案不具追溯歷史所依據的原則。他的立場是，自2009年以來，
法律就已經很明確了。你根據申請時存在的規則進行申請，而不是根據你抵達時存在的規則進行申請。為什麼移民律師不同意？許多移民律師和活動家仍然認為，雖然政府的立場在技術上可能是合法的，但實質上是不公平的。他們的論點包括以下內容：首先，實踐中的合理預期，即使法律允許規則改變，移民也會根據明確且廣泛宣傳的5年定居途徑做出重大人生決定，接受工作機會、搬家、購買房產、讓孩子入學。中途改變目標會破壞人們對移民制度的信任。第二，比例性，對已經完成4年或4年半5年路線的人，應用10年要求是不成比例的。相對於舊制度下的剩餘時間來說，額外的負擔是巨大的。第三，對家庭和孩子的影響，家屬包括在英國出生或長大的兒童，將面臨多年的額外不確定性，影響住房穩定性、教育和心理健康。第四，議會反對派，超過50名議員，包括一些來自執政黨的議員，正式敦促馬哈茂德不要將新規定應用於已經在英國的人，認為這將損害英國作為技術工人目的地的國際聲譽。然而，承認移民是一個競爭激烈的專業領域也是公平的。一些律師可能會強調不確定性，並鼓勵潛在客戶尋求付費法律建議。真正的法律關注和商業激勵可以同時存在。法律論點的強度應根據其實質進行評估，而不是因為律師在移民案件中擁有經濟利益而被駁回。關鍵點就在於此。英國法院歷來賦予議會廣泛的權力來改變移民規則。法院很少阻止規則變更，除非發現規則變更不合理或歧視。因此，儘管公平論點在道德和政治上都很有力，但他們可能無法作為法律挑戰取得成功。這正是因為2009年後旨在阻止他們的偏轉。這對2021年6月開始申請的技術工人意味着什麼？對於2021年6月開始申請技術工人簽證的人，目前的職位如下：根據截至2026年2月仍然有效的現行規則，5年資格期將於2026年6月達到。ILR 申請最多可在該日期前28天，即2026年5月下旬左右提交。由於該簽證是在2024年4月工資門檻提高之前獲得的，因此適用過渡性工資安排。ILR 薪資要求通常低於適用於2024年4月後申請人的新的38,700英鎊門檻，但申請人在定居時仍必須符合其特定職業代碼的現行薪資標準。關鍵的不確定性是時間。如果新的收入和解規則在提交 ILR 申請之前生效，則該申請將根據新標準進行評估，可能需要10年的資格期以及更高的融合和繳款標準。如果在現行規則仍然有效時提交申請，將根據現有的5年框架進行評估。尚未確認對接近5年的人提供過渡性保護。政府已就此問題徵求意見，但尚未公布任何決定。大多數移民顧問的實用建議是，如果你接近符合現行規則的資格，請在符合資格後，在任何新規則生效之前立即提交申請。更廣泛的背景、信任和移民制度，這場辯論最終超出了技術法律問題的範圍。這涉及到一些根本問題，即英國移民制度是否可信。英國積極從世界各地招募技術工人，特別是在醫療保健、工程和技術領域。這些工人將做出重大犧牲，離開既定的職業，離開家鄉，支付大量的簽證和醫療附加費。如果和解條款可以在整個過程中從根本上改變，那麼風險就不僅僅是受影響的個人，這關係到英國未來吸引人才的能力。加拿大、澳洲和德國等國家都在爭奪同樣的技術工人，而移民政策的公平性和穩定性是這些工人決定在那裡建立自己的生活的一個因素。同時，政府對管理長期移民，
確保財政可持續性，以及維持公眾對移民制度的信心有合理的擔憂。這些都不是微不足道的考慮因素。面臨的挑戰是在政策彈性和個人公平之間找到平衡，而目前的提案尚未達到這種平衡。結論：擬議的英國 ILR 改革是10多年來結算規則最重大的變化。從基於時間的5年路線向基於繳款的賺取結算模式的轉變，可能會影響目前在英國的多達160萬人。允許這項變更的法律框架可以追溯到2008年 HSMP 高等法院判決之後，當時內政部制定了根據現行規則而不是歷史規則評估申請的原則。這在道德、社會和政治上是否公平，仍存在激烈爭議。磋商已經結束，但最終規則尚未頒布。對於任何受影響的人來說，最重要的行動是了解當前規則下的資格，並盡可能在任何新框架生效之前提交申請。感謝你的聆聽。來源：gov.uk 獲得定居諮詢，2025年11月。內政部移民統計，國家審計署關於技術工人簽證的報告。下議院圖書館簡報 CBP 10267 HSMP Forum Ltd 數內政部大臣2008年 EWHC 664 Admin 戴維森莫里斯曾德安置指南 Sterling Law 議會更新2026年2月英國移民律師分析商業標準2026年2月